朋友们大家好啊，下午了啊，下午了，这个阳光特别充足，看我脸上的光就是阳光自然的打进来的。这个西班牙的阳光是它的特别好的一个资源啊，这个到沙滩上到处都是游泳的晒太阳的人群啊，这个下边的具体的景色我就不描述了，你们自己去想象吧啊，反正各种的这个活色生鲜啊，活色生鲜，这个各式各样的这个俊男美女，有的是这个上半身裸露啊，有的就是一丝不挂。哎呀，我对这东西没兴趣啊。有的人说，哎呀，你到西班牙了，你到沙滩上看看去。哎，我看那个有什么用啊，是吧？这个我的乐趣在我的书本啊，在这当中一直都是特别有乐趣。然后这个这两天也有人给我让我聊聊说什么西班牙的治安呀，说中国人不能顺利的融入西方啊。好吧，我聊聊啊。首先这个融入啊这个词儿我觉得就有问题。就是融入西方主流社会，融入西方主流社会，这个词儿，这种表述的方式就让我反感，让我本能的有一种抵触。我觉得不叫融入，我们是共同遵守，是吧？我觉得是共同遵守，就是大家制定出一个规则来，所有的人。你都应该遵守，而不是什么融入，是吧？我也不认为当地人就是什么主流，我不认为，是吧？我这个自信心从小特别强烈，可能我本质上我一直是被边缘化的群体，但是我自己从来没有丧失过自信，是吧？你按照规则办事儿，你就是合法的居民或者公民。对吧？而且这个像我这样的，我在中国国内，我也是，我这么说希望大家别认为我太狂了哈，我是实事求是的，我内心就是这么想的。我在中国国内，我也是最有素质的人，是吧？我看见丑恶的东西，我去反抗，是吧？我搞业主维权，对吧？我也举报一些政府机构的，比如说不作为啊，是吧？比如说这个徇私枉法呀，比如说环境污染呀，是吧？这个我都做了很多事儿，为周围人、为邻居、为社区，是吧？那么我走在路上，是吧？车是靠右行驶，人走在路上也应该靠右，是吧？你坐电梯。对吧？让里边人先出来，别挡在门口。我看见有些人挡在电梯门口的时候，我就想抽他们，我就想踹他们，我就想骂这帮孙子。真的，你这个还有那个地铁站或者超市、商场、写字楼里边那种滚梯啊，不是直上直下的直梯，那种滚梯，您靠一侧，您给人那着急的人腾出一条道来。对吧？你买东西，你干嘛的？你得去排队。你看我进商场，商场那门很重，我都给人家拉着门，但是后边进来的人他不理你，他连个客气话都没有，甚至那脸绷的跟一铁板似的，是吧？还有什么呀？我在上卫生间上厕所，真的有的人拉完那屎那叫一个臭，恶心死了，我还去给他们冲去。这个我周围有的朋友就做不到，特别恶心，真的。说到这儿啊，就是说我这人其实挺有洁癖的。比如说这个上厕所你要是解大便，它会有一点味儿吧。既然你去那种有抽水马桶的，有抽水设备的地方，您怎么办呀？您应该多冲几遍，让那臭味儿散一散。真的，而且比如说我拿着我这大蒲扇，对吧？你这起什么作用啊？你扇一扇，或者我有时候喜欢拿个杂志啊，拿个书
去是吧扇扇，是吧？你自己也干净，是吧？别人也没有闻到你的臭味儿。就是去年吧，还是前年，我回北京，我们家不住安定门外青年湖吗？青年湖公园，我去上厕所，旁边那人就不冲。当然也跟中国这设备有关系，咱们中国这个落后是方方面面的。这抽水马桶，他踩了一脚，他没那么敏感，他不行，这质量真的，这中国连马桶、连卫生间的设备都差劲。他踩了一脚，他就不踩，他就走了，我就跟他骂起来了。我就骂他，当然我一开始跟他讲道理，然后我越说越激动，后来跟他吵起来了。所以吧，你说在中国，我是觉得我是那种绝对的少数，绝对的少数。就我搞业主维权的时候，我们小区那个人让老头们去吧，他们没事儿干。这样的人很多。就我们那个130多人签名反对建垃圾站的时候，很明显，因为垃圾站建在小区北边，11栋楼，北边这个5、6栋这一半签名的时候就积极，南边的就装孙子，南边的就耍鸡贼，他觉得离得他远，可是能差哪儿去呢？对吗？可能这边离着50米，你那儿离着150米，对吗？就是这种耍鸡贼。这种德行人真的在中国太多了。我在中国，我应该是最守秩序的总人口当中那5%里边的。所以我们到了国外，国外也不是，西班牙也有一些差劲的啊。我们也见过西班牙人吐痰的，但是我来了这么几年啊，我见过大概2次，不超过3次。可是这个次数在北京。在中国的首都北京，你要想看见吐痰的，你一天能看见上百次，对吧？还有这个随地小便的吧，大便就没有，随地小便的，我在西班牙看见过2次，一次是一个本地人，他好像是他老婆吧，他老婆坐轮椅，缺一条腿，反正就是他的同居女友吧，他的女伴，这个男的反正一看特瘦。也是那种家庭条件、经济条件不好的人，这样的人我见过。还有一次是旅游区，在巴塞罗那那个游客比较多的地儿，那哥们儿可能也憋坏了，找不到厕所，然后就在一个大门后边，然后有一堆人、一堆游客骑着自行车就从他旁边过。其实啊，你去意大利的罗马，你去很多地方，那种人稍微偏点的那条街道上，也都有那种尿骚味儿。没办法呀，活人不能让尿憋死，对吧？在中国，在北京这种人倒不多，为什么呢？北京有公共厕所，对吧？公厕。对，还有一次在西班牙，在我原来住的地方，那有一个医院，在那条街上有一个出租司机，啊，这边也有好多司机，出租司机他是那个在那撒一泡尿。其实呢，他到酒吧去。旁边有酒吧，一般情况下你跟酒吧说一声，酒吧会让你上的。巴塞罗那90%以上的这个酒吧或者餐厅，你可以去上卫生间，有10%左右，他要求你在他那消费。哎，其实消费也就喝一杯咖啡，1-2块钱，人民币10块20块的，是吧？你可以歇会儿啊，对吧？但是有的时候，是吧？我去他们那上，他让我消费，我说我刚。我这肚子憋着好多水，我说我肚子里边，我用简单的我说阿瓜阿瓜，是吧？我跟他比划比划，他有的时候也让你上，是吧？所以这是个问题。还有什么问题呢？这问题多了，比如说，我记得有一次我都掉眼泪了，我觉得我儿子真是一个好孩子啊。这个我们快出国的时候，有一天我们行驶在北五环，大概是从回龙观方向奔望京方向开车。然后我儿子说将来我的子孙，他说我的后代，就是他说那个面对墙上的你，就是可能啊我已经不在这人世了，就是离开这世界了。然后呢，墙上可能有我一张画啊，过去西方人不是喜欢把祖先挂在墙上吗？就是一张油画是吧？或者是照片？他说啊，对着墙上的你说，这就是咱们的祖先，说把咱们带到欧洲来的。
是吧？反正，说到这儿，再说到一个是融入啊，一个是治安。前一段有中国人在巴塞罗那被讲俄语的啊，有人说是乌克兰人打死了。那酒吧那半夜那老外都喝多了，说实话，你一米六几或者一米七上下，他一米八一米九，是吧？他胳膊一个胳膊快顶你俩胳膊那么粗了。后来我们看到过那个录像了，那个视频，就打那中国人那老外，真的就跟打一个东西似的。其实而且他还要跟人挣吧。其实如果是我啊，第一我不会夜里去酒吧喝酒，我没这个瘾，我基本上是一个烟酒不沾的人，基本上是烟酒不沾。但是有的时候去朋友家呀，去吃个饭什么的，人家盛情难却，喝点酒吧，中国人哈，那我也不喝白酒，就喝点啤酒，喝点红酒，是吧？烟我是绝对不沾。在北京的时候，有时候赶上那个出席这个亲朋好友的婚礼什么的，人家新娘子什么的给你点颗喜烟儿啊，结婚了嘛，点颗喜烟儿。有时候我抽啊，就这么抽两口就掐了，就给人一面子。人家有的时候人家跟你也不熟，因为那个婚礼上男方的女方的好多亲戚朋友是吧，人给你点上了，你说你不抽是吧，抽两口，抽两口就掐了是吧。所以我是这么一人，所以呢这种情况下对我来说不存在。但是呢，比如说那个华人朋友他去喝了，喝了之后你跟老外还，你明显你打不过他，对方要一堆人，对不对？那你还不赶紧跑，或者你求饶也没关系啊，对不对啊？好汉不吃眼前亏啊，你拿你的命跟他拼吗？对不对啊？所以有的在西班牙的华人啊，也当然全世界可能都有这现象，对吧？你体力弄不过他呀，你弄不过他你还跟他拼，那你小命就丢了，对吧？还有在西班牙南部安达卢西亚地区塞维利亚周边小镇上，一个中国人让一老外捅死了。那老外按中国话说叫刑满释放的，大刑上来的，蹲了好多年监狱，没吃没喝，就是一混混。有一次就是一杯咖啡或者是一瓶啤酒吧，也就一两块钱吧，人民币超不过20块钱，没给。这中国这哥们儿应该是一南方的一哥们儿，就追出去了。追出去之后，那老外你想都穷成那份上了，再说他在那儿都横着走路，他大行上来的，估计也没媳妇没孩子没家庭什么都没有，那他有什么呀？他就有一把刀，他用他的刀跟你讲理，给扎死了。应该是浙江人吧。后来我跟我媳妇去塞维利亚玩了几天，跟当地那个华人那个浙江的朋友聊天，他们说好像就是直接或者间接认识，而且大家伙说给他凑点钱什么的，因为还有老婆孩子嘛，慰问慰问。咱甭说别的，人家浙江人挺齐心的，但是哈，好像说福建人比浙江人更齐心。是吧？咱们再说到什么融入，我们也有西班牙的朋友，也不是随便一个西班牙人，一个本地人，一个白人，我们就搭理。真的，我们还挑挑拣拣呢，我们看有没有共同语言。有很多老外我们连理都不理，知道吗？你不是说我们语言不好，语言不好啊，肯定是。说实话，我对西班牙语也没什么兴趣，我也不怎么学。但是我交往的老外啊，虽然数量不多，但是有的老外他对历史、对国际关系、对政治、对这些东西感兴趣的啊，这个人以类聚，物与群分啊，物与群分，这中外之间交往也一样，对吧？那比如说我跟人家老外有的都是人家出书的，是吧？虽然他不是职业的历史学家，但是人家出书，人家的书是关于中国南宋、北宋啊，大金国、大辽国、蒙古，人家关于这东西，我们在一块聊这个，是吧？你这样的人，还有的人对东方文化感兴趣，是吧？人家在中国呀、越南呀、越战呀、韩战呀，人家能跟你聊出点东西来，是吧？你让我跟一个是西班牙的一个开车的，或者一个上班的人，是吧？都不是说对职业有什么歧视，而是说他聊不出东西来，他聊不出东西的人，我跟他就没兴趣，对吧？就像我为什么现在在这个油管上做节目呢？你做得好，
你可能今天有一千，是吧？我一开始才几十个，几十个订阅，我现在20000多，我的目标最起码也得到10万以上吧。我觉得达不到10万，我都不好意思的，我觉得我都脸上无光，我都没脸儿，是吧？因为我觉得我是努力的在做，而且我有水平，我有一定水平，对吧？所以，我到西班牙，我交往的老外朋友，有的老外人家里边有3000多本书，是吧？我这2000本跟人一比算少的，是吧？所以，这不就是乐趣吗？其实人都不是在做一个筛选筛查吗？对吗？人不都是到一定岁数，我也50来岁了，就是做减法，是吧？你交往的朋友，你跟他没得聊，你价值观都不一样，或者你说的话他根本都听不懂，或者说他跟你都，是吧？你这种情况下你跟他聊什么？你这不是耽误功夫吗？对吧？你看中国的微信啊，只能500个人聊，然后还给你封号，是吧？还给你这儿喝个茶什么的，对吧？你一次只能跟500个人聊。我觉得我最幸运的就是我有了一个油管最大的平台，对吧？我现在20000多人，就相当于有40-50个微信同时在聊，对吧？我觉得中国这个微信，它不是，它其实从技术上5000、5万都能做到，它不想让某些人太有影响力，它还是一方面腾讯要赚钱，一方面还要迎合政府，还要迎合中国的很多的清规戒律，这些繁文缛节，是吧？我觉得我们能够摆脱是非常幸福的。如果有的人说中国好啊，说你这个不要抨击中国啊，说要不然你连你的什么亲戚朋友好朋友都没法回国见了。如果我要是只是，如果你们罗列的你们认为的中国的好是指的是物质上的，是指的生活条件上的，是指的生活的便利，是指的亲朋好友亲的热的都在一堆儿，像我们这个比如说啊亲戚朋友什么的大部分都在北京哈。如果你指的是这个，如果你指的是挣了钱，是吧，衣食无忧，有车有房，那我真的是没必要出国，是吧？我在中国也混得好好的呀，是吧？绝大部分人，我应该是中国最高端的那5%里边的，95%的人从物质条件各方面他不如我，可是为什么我还要出国呢？对吧？这还不明白吗？难道只是我有点钱，我在中国不缺钱花，我就满足了吗？我不满足啊，我有更高的精神追求啊，对吧？最起码我说话痛快，对吧？而且我最高兴的一点是什么呀？就是我们现在跟老外有了一个桥梁，这个桥梁是谁呢？就是普世价值观，对吧？我们普世价值，我们到了西班牙，我们遵守一切的规则，是吧？不管是走路，是开车，是坐车，是说话，是办事儿，是交税，还是履行一个社会成员的责任，对吧？这是我们做的，做到这些，等我做到这些了，而且我认为我做到这些了，这个不打折扣，我完全能做到。在中国我也是最优秀的5%里的，在西班牙我也绝不是托西班牙社会道德水准的那个平均水准的那个拖后腿的，我绝不是。而且任何人如果要认为我是拖后腿的，我会非常的愤怒，因为我都做到了，我一点都不差。所以什么融入不融入的，还要加入，是吧？我们交朋友就是老外的朋友，我们也挑挑拣拣，我们不是随便一个人就交往。哎呀，你长一个白人的脸，你鼻梁子高，你眼窝深陷，你是绿眼珠蓝眼珠，我就拍你。现在这中国人啊，他没见过老外，在北京的老外有好多啊，不客气的说就是洋垃圾，就是来骗炮的，骗媳妇儿的。就是我们有一个认识的人找了一英国男朋友，一分钱也没有啊，这个吃啊穿啊住啊
全仗着男方啊、全仗着女方，这个北京这女孩儿，我们周围有好多这样的人。当然啊，不是说在北京混的老外都是洋垃圾，但是最起码相当比例的，是吧？这网上也有视频，只要是个白人啊，恨啊，甚至是个黑人啊，只要是拿外国护照的，这中国的女的倒贴。我不太明白哈，我不太明白。当然，我也不嫉妒人家哈，人谁愿意采取什么方式，谁愿意跟谁一被窝里睡觉，那是他们的事儿啊。反正我有我的原则，对吧？但是我们觉得，反正这人啊，你在北京你是垃圾，你到了英国，你到了德国，到了美国，你还是垃圾，是吧？你要是不灵，你在哪儿都不灵。你要是一个孙子人，是吧？装孙子的、鸡贼的、不正派的、不正经的、混蛋的，你到哪儿都是这样人。真的，好人应该永远是好人，有层次的、有素质的、有追求的，不欺负人的，公平对待他人的，而且心怀善念，心怀同情心，对吧？不想占任何人便宜的人，你应该到哪儿你都遵守这规则。真的，当然在中国有的时候有些规则你要打马虎眼，你要抹稀泥，你要拉低你的道德水准，不然的话你挣不到钱。我刚才说的是一种理想状态，理想状态。如果我做过一些不太地道的事儿，那是我没办法，对吧？我还要养活家里人，是吧？所以我谄媚啊，我清华大学赞美系啊，那没办法，对吧？而且我们家达成了一个协议，在出国前，就是让我儿子娶一个外国妞，再说白了，娶一个白人妞。而这个白人妞，我们不让他找东欧的，因为我们对苏联对这种模式，对苏联的这种体制，我们心有余悸。我们让他找白人姑娘。我们也不是说中国姑娘不好，而是包括我们自己，我们身上都有毒，我们身上都有毒素，这个毒就来自于中国文化里边的劣根性，来自于我们文化里边的根本性缺陷。所以你看我们朋友们，你看我聊天，你看我做的节目，其实政治只是我其中的一部分，我已经高于这个层次，就是我跳脱出单纯的政治，对吧？我是也聊政治也聊文化。为什么呢？因为政治是一时的，文化才是永久的。如果你不从文化上，从这个意识形态，从这个思想上、哲学上，从这些高的东西上发现我们民族的问题，你没法彻底的进步。我们这个民族，是吧？我是中国人，这没办法，我娶的也中国老婆，我们自认为我们就是中国人，不管我们拿的哪个国家的护照，拿的哪儿的身份，我们就是中国人，对吧？我说中国的不好，我说中国的贪污腐败，我们全是为了这个国家好。但是其实我也有无力感，我也知道很多时候我无能为力，甚至你说多了你还有各种的危险风险，对吧？那么没办法，我们只能躲出去，我们就不在这国家待了。你像我这样，我在中国经常处于愤怒状态，我看不惯的事儿太多了，老百姓的那种愚昧，那种不文明，还有官员不把老百姓当人看，欺负我们，糊弄我们，对吧？我很愤怒啊。到了西班牙我很高兴了，蓝天白云，雾霾没了，对吧？吃的东西放心了，也没有人来找你麻烦呀，对吧？而且但是我们说一点，刚才我说的那个我儿子说到，说将来有一天我不在这世界上了，对着墙上挂的一张我的肖像画像或者是照片，然后他说跟他的后代，可能跟他的孙子，他老了以后跟他孙子说，这就是咱们的祖先，是吧？说他把咱们带到欧洲来的。哎，真的说到这儿的时候，我儿子说到这儿的时候我都流泪了，但是我戴着墨镜他也没看见，是吧？就是谁不愿意过文明的生活呢？谁愿意跟粪坑里边打滚呢？对吧？我觉得中国人真可怜，真的真的中国人好可怜。
是吧？在中国，你得不到尊重，你再有钱也得不到尊重。你看看任志强了吗？就包括潘石屹，是吧？有人说他是一个甘肃的天水的农民工，一个包工头出身的，他长得猥琐。不管怎么样，他发了那么大的财，他一定是有行贿，这个利益勾兑，一定是的，100%有。按照中国的法律，判他死刑都应该。可是，他照样，你看他这么有钱，这么呼风唤雨，人上人，他照样不满意。我觉得还是中国的制度有问题，真的。中国的制度让当官的、当大官的、让发财的、发大财的，还让穷的、让普通的、让各式各样的人都不满意，那一定是这国家的文化从根儿上有问题。不管这个文化怎么命名，你命名为传统文化、儒家文化、国学还是什么，它一定有问题，一定有问题。好吧，就说到这儿。这个说的对的、不对的啊，对的、错的，大家多批评、多指教，是吧？我也是个性情中人，有的时候我情绪上来了，就说某些过头的话啊，希望大家给我批评、给我指正。然后呢，大家呢觉得我这个聊的话题有意思，是吧？有意思，有的时候不见得是对，是有意思，是吧？让你打开一扇思维的门或者窗，或者有一个新的思考。那么，请大家给我叫什么？我又忘了，点赞啊！这个给我转发，让更多的朋友看到北京侃爷，是吧？看到我的节目，咱们共同进步，是吧？当然，我如果错了，也欢迎大家好好的批评我啊！我一点都没有任何的反感，而是非常的欢迎，是吧？我这态度可以吧？比较谦卑吧？谢谢啊，谢谢，拜拜了。